你这是又做啥谣呢？冰箱里还有几份玉米，我给你煮了。你不最爱吃玉米的吗？去上二楼，那个台阶上面有个凳子，给妈妈拿过来。打球的把凳子给你拿来了。谢谢我大球的，打球真棒。妈妈坐着啊，大球的，妈妈把这玉米掰开，然后你去把垃圾桶给妈妈拿过来啊。好嘞。哎，垃圾桶！我大球子可不白养，可会帮妈妈干活了，还有活呢，大球子。我在网上给你买的狗粮到货了，你去一趟快递一站，把我给你买的那个狗粮拿回来啊！去吧，路上慢点啊，看见小朋友跟老人躲远点。知道了，走，肥宝，我带你去快递一站溜达一圈。球子来取狗粮了，帮我放筐筐里就行，谢谢阿姨。大球子回去了呢。妈妈说了，过马路要学会左右看车，然后等车过去了，在车的后面过。飞球从小就跟妈妈在店里面长大，所以很小的时候都学会了自己过马路呢。我飞来啦！大球子把快递拿回来了。妈妈赶紧拆开看看，一二三，这都啥呀？这不是买狗粮里边带的赠品吗？来，妈妈给你倒出来，你尝尝好不好吃？喵喵喵喵喵，真香啊！赠品还是四选一的。妈，赶紧在评论区第一条小黄车下单，给飞宝子跟鲁二哥多拍几单。